这里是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主持人段建海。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贴心定制宝妈优选的金龙鱼葵花亚麻调和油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早晚2包锦福康轻松治疗颈椎病的锦福康颗粒特约播出。感谢国民家电民族品牌贴心打造全屋健康家电的格兰仕集团大力支持。在收看节目同时，也提醒大家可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大家好，我是小燕。咱们今天要聊的一种疾病呢，是常见的一种儿科疾病。但这种疾病啊是经久不愈，让很多家长真的是烦心不已。所以我们要请出一位专家，好好为大家来答疑解惑。让我们有请来自于湖北省中医院儿科专科主任张雪荣教授，掌声有请。欢迎您。孩子有痰咳不出，中医推拿如何用2招化解难题？过敏性咳嗽太难缠，这个经典名方如何能提早预防？孩子吃得过饱，居然也会咳嗽。更多防治儿童咳嗽的知识，让我们一起来听专家科普。你看，张主任，我们经常会听到很多小朋友突然一下就咳嗽，是，而且是久咳不愈，天天咳，顿顿咳，让我们非常的焦虑啊！而且一吹风，一受寒，更咳得厉害了，是吧？那从中医角度来讲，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我们中医咳嗽它是一种症状，也是一种反射的一种保护性的一个反应，但是如果久了之后也会导致孩子一个不舒服。在中医里面呢，它常见的就是外感咳嗽，还有一个是内伤的一个咳嗽。外感呢常见的有这种寒邪、热邪或者燥邪，它与风邪这样的夹杂在一起，侵犯了我们人体的这个肺脏，然后导致我们这个肺，因为肺的中医在里面，它这个宣发和肃降的一个作用。如果这个宣发和肃降作用被这种外邪给侵扰了，扰乱了这种正常的秩序，它容易导致一个肺气上逆。上逆之后，它就通过我们的口、咽这样的部位朝上走的话，就容易引起我们说的咳嗽的这个症状。我也是第一次听说这样咳嗽有这么多类型啊。对呀，那我们就这个逐一的来讲讲这3种类型。看第一个，这个其实听的比较多，因为从另外一种病当中，我们也经常有这种分型。对，感冒是吧？有风寒感冒、风热感冒，那这个风寒咳嗽又是怎么回事呢？怎么讲呢？风寒咳嗽它有它的几个特点，你包括它的痰呢是白的，流的是清鼻涕，对。然后你看一下孩子这个舌苔，它舌质是淡的，然后整个来说就是这样的一个偏淡、偏白的这样的一个特点，好像跟风寒感冒的症状有点好像挺像的对，它是从中医角度来讲，风寒感冒和风寒咳嗽只是在程度上不同而已，其实侵犯的部位都在肺脏，对，入侵的这个途径都是我们的口鼻和咽喉。那风寒跟风热的差别，我们又怎么来区分呢？这2者是比较好区分的。你像风热的咳嗽，他孩子咳出来痰是黄的，对，然后舌质是红的，流的鼻涕也是黄的，然后你看他的舌苔也是这种黄苔。还有一个症状就是孩子怕不怕冷的问题。是啊，孩子怕冷就是寒的。如果他自我的保护嘛，他穿的衣服会多一点，又这种摸起来又没有汗，所以是恶寒无汗的。有时候孩子还说头痛啊、颈项痛啊，因为寒邪宿表，导致这种肌理奏腑这种运行不畅，他就会有痛的一个感觉。那如果热象，孩子他是出汗的，对，所以他也不愿意穿衣服，他自己会脱衣服的。我们就抓几个关键词哈，你看这个风寒就是怕冷，对，是吧？风热还好，对，这个风寒呢，就是他可能不怎么出汗，那风热似乎就多汗。对，是的，汗出多。再从这个痰呢，还有这个舌质啊、舌苔，对，怎么对比？舌质的就是舌质，如果是白的，那就是寒的；舌质红的，那就是热的。那么舌苔浮在上面那一层，如果是黄的，那是热的；白的也是寒的，很好区别的。其实我明白了，就是最简单的，我们作为家长可以判断颜色嘛。对，一般偏黄偏红，那就是风热咳嗽；如果是偏白的话，那就是风寒咳嗽。对。我
作为一个妈妈，我觉得最经常听到的还是这个风寒咳嗽。那该怎么办呢？听说您今天也给我们带来一些法宝，是吗？风寒的咳嗽，我们其实在家里可以先食疗一下，如果症状不重的话，很常见的我们就是说，弄一点那个葱白，然后生姜，这样煮点水给孩子发散一下。当然里面要加一点蜂蜜呀，和那个就是萝卜，因为蜂蜜它是有润肺的作用，萝卜有生津的作用，葱白它有发散解表散寒的一个作用。那这样的东西煮着，有雾气的时候让孩子熏一下，慢慢的变凉了之后，你让孩子喝，这个是它是有很好的治疗这种风寒咳嗽的作用的。您的意思就是这个通过食疗先预判一下，是吧？比方说这个蜂蜜、葱白、白萝卜，咱们是怎么来？是煎煮啊，还是做成菜呀？还是我冲泡一下就可以了呢？这样的一般的我们就说萝卜你可以切成小条啊，然后葱白带根须的，我一般跟家长说，你就说你们带根须不要把它根去掉，然后就是把它洗干净，然后再加上就是先煮，不要煮很久，开了就可以，然后开了之后你再把蜂蜜倒一点蜂蜜进去，蜂蜜是不可以常温高温煮久的，这个时候水温就是如果有雾气的时候，让孩子这种熏一下这种鼻腔、口腔，然后冷就慢慢晾冷了之后，让孩子一次少喝点，然后频繁的喝，是可以起到很好的治疗风寒咳嗽这个作用的。那白萝卜和葱白要吃进去吗？这个孩子能吃就吃，不能吃。一般葱白他肯定孩子不愿意吃的，就可以不吃的。主要是里面汁子。那除了食疗之外，我们升级一下，还有其他的类型的方法来应对这种风寒咳嗽吗？我们这个在我们医院的有一个就是那个运贝的个包，我今天也带过来了。运贝包是什么东西啊？就是几个药，你像都是苏子啊、白芥子呀、止咳化痰的，还有莱菔子，都是止咳化痰的。然后香附是一个行气的，然后细辛是个温肺的、解表的，川芎是一个活血化瘀的。在我们医院里面呢，我们就把这些药，都是全部放到一起，放到微波炉的一个盒子里，然后加差不多是半斤左右的盐，再用适量的醋。这个醋什么原则？就把这个药泡得润一点，就是不是这么干燥了，是软一点，软一点，不要弄出很多水的那种，那就等会儿包就不好包了，就稍微润一点，然后把它拌匀之后就放在微波炉里转几分钟，然后我们拿出来再拌。然后再拌匀之后，我们因为医院里面是很多孩子嘛，就不好用那种布包循环用就不干净嘛，我们就用这种一次性的单子，就是一次性治疗巾。然后把这所有的这种东西就已经假设它已经弄好了啊。那像这个单子的话是需要透气的吗？不需要，它这个不需要的，它只要那药的性味能过去就可以了。在家里孩子穿剩的这种，只要是棉的，不那么有大孔的这种布料，就把它包在一个袋子里面，然后隔着孩子的衣服，从孩子的这种背部，从他大椎这样逐渐的沿着脊椎朝下这样的，就像熨衣服一样。难怪叫熨背包。对，就是两边熨一熨，这两边熨一熨，沿着脊椎的两侧，然后脊椎的中间，就是肺的部位，整个循行的部位给它多熨一下。然后这个温度慢慢的摸得合适了，没那么烫了，就可以挨着孩子的皮肤熨，这种效果是最好。但是刚开始烫的时候就不要。就是不要烫的，温热的就好。对，温热就好。如果说我们一般这个药包用完了之后，我们也别浪费了，那个药渣子你煮点水给孩子泡脚。我们包括在病房里和我们在家里自己用，效果都很好的。那我再多一句，像这样的熨背包的话，我们一天大概熨个几次？一般就是早一次晚一次就可以。早一次晚一次。早一次晚一次可以了。在医院不方便，我们一般是一次的。那我们每次大概多长时间呢？就是等它凉了，不超过30分钟，一般的20分钟左右吧。久了之后，你怕衣服宣久了，孩子受凉了嘛。也是。但一般不会，一般它是有温度的，还好。所以一般20分钟左右，时间不要太久了，太久了孩子久了也不舒服，就是这样的。您在收看我们节目同时，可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本节目由早晚2包锦富康轻松治疗颈椎病的锦富康颗粒特约播出。那刚才我们提到的是风
风寒咳嗽。是。那如果是风热咳嗽，我们又该怎么办呢？你像我们最常见的就是风热咳嗽，就是一个桑菊饮，它里面就包括桑叶呀、菊花呀，然后包括薄荷呀、芦根呐、桔梗呐、甘草啊，它这个都有一个宣肺解表、一个清热的一个作用的。你像很多就是我们在家里，你还可以用点那个菊花泡泡茶，有时候菊花茶它都有针对风热咳嗽都管用的。对。那么食疗，我们刚才除开梨，里面应该加一个川贝，止咳的作用。所以说就离不了川贝的，孩子可以不吃，但是这个汤汁儿的作用就升起来了，止咳化痰的作用就升起来了。那么还有你像那个可以在梨里面，你还可以加点玉竹啊、麦冬啊，它这个都是针对风热型效果都比较好的。小孩子咳嗽如果有痰，他根本就不会吐痰，你怎么教他都不会。那这个时候有痰了怎么办呢？有痰呢，我们就是止咳化痰，促进痰液的一个排出，包括我们中药的很多一些三子养心汤，就包括苏子、白芥子、莱菔子，它都有一些止咳化痰的一个作用。然后我们还可以从这种外治家里面可以做到的这个推拿的，跟大家介绍几个。哎，对，跟大家介绍一下。然后常见的一个穴位就是叫膻中穴，就是双乳突连线的正中间，非常好取。就是一个孩子的双乳突连线的正中间，那个部位你跟他多按揉，它是可以起到很好的一个化痰的一个作用的。就只要按揉那个地方就可以了。对，按揉一个作用。就是两乳的正中间的这个位置，就是膻中穴。是的，对。那这个穴位平常对于小朋友在按揉的时候有什么样的一些讲究吗？跟我们自己按自己肯定是不太一样的吧？一般呢，就是力度稍微轻一点，轻一点。如果说你时间久，可以用一点这种润滑的，就是那种我们叫芥子，你可以用点家里的最常见的就是一点香香啊就可以，你免得香香都可以。对啊，你免得按久了皮肤受损了嘛，皮肤不舒服了。还有就是我们手上的一个很常见的是一个八卦，就是叫八卦。就是打圈吗？哎，打圈，怎么个打圈法呢？我们八卦，其实我们先要找到我们的这个就是这个手指的正中心，正中心也叫内劳宫，很简单，这个有个窝窝的这个地方，那么这个内劳宫和指根的这个2/3处，对，2/3处画一个圆，这个圆上面它均匀的分布的有8个穴，就叫八卦嘛，所以就是这样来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说孩子的我这个转，这就刚才主持人说的打圈儿。如果顺时针的打圈儿，它是有宽胸散结、止咳化痰的一个作用。如果逆时针的话，逆着画，逆着的话，它就是有这种消食积的。你像有的孩子脾胃不好啊，积食了，或者积食导致的咳嗽，那我们就逆着画。这又是一种咳嗽了。哎，对。但我们一般风热，我们刚才说为了止咳化痰，我们就顺着风热顺着。对，这种方法确实也是很简单的哈。对，就是直接你找到孩子的手，就感觉就是抓住了这个治病的命门一样哈。我依稀记得之前你还提到另外一种咳嗽，叫做风燥咳嗽。燥咳的话，一般的话多半是在秋冬季啦。一般中秋之前我们是温燥，中秋之后是凉燥。所以这个风燥咳嗽它是跟干燥有关，对，因此秋冬季节就极易发作，是这样理解吗？是这样的，这就是我们人与大自然的是一个和谐体是有关系的。所以一般的秋冬季节，因为外界的空气比较干燥嘛，那么孩子发的咳嗽它都是干咳、少痰，伴随的还有喉咙痒啊，或者鼻子干呐。有的孩子老在挖鼻子，其实他是鼻子干呐，他才挖鼻子呀。这种还挺常见的。大便也很干结，对吧？然后这孩子时不时的想喝点水，这个都是燥咳的一种表现。还有小朋友呢，他就反反复复的咳嗽，后来到医院去诊断一种新的名词，叫做过敏性咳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过敏性咳嗽，其实在儿科里面是很常见的。对，它就是一种因为这种特殊的体质，然后导致的这种咳嗽，是一种慢性的咳嗽，也叫这种变异性哮喘。实际上有的孩子现在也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所以一般的常见的止咳的药很难有效果，所以家长就是老是听着在咳，这就是过敏性咳嗽。您这样一说，我突然想起来，我们家孩子最近就是每天早上起床就这样干咳，但是过一会儿就好了，而且时间挺长的，大概已经有1个多月了，所以
也是这种咳嗽吗？您帮我们判断一下。啊，那多半就是的。过敏性咳嗽它有几个特点，它是有的孩子他一般都有家族史，所以我们一般都会问一下家里面家长会不会有这种鼻炎呐，或者咽炎呐，或者这种湿疹呐。哦。另外呢，他有这种小孩子从小有一些过敏史，比别的孩子对外界的更加的敏感。因为刚才您提及到了这种过敏性咳嗽，还有另外一个听起来很可怕的名称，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哇，又是咳嗽，又是变异，又是哮喘，感觉是一种很严重的病似的。这种咳嗽真有这么可怕吗？过敏性咳嗽久了，它有的部分的孩子他是容易发展为哮喘的。他长期持续的这种过程，只是还没有到哮喘的程度。那么在这个阶段，我们就把它叫咳嗽变异性的哮喘。就还没有到哮喘的程度。对。听到现在，我是觉得这个过敏性咳嗽真的是挺麻烦的。那怎么办呢？能不能预防一下呢？针对过敏性咳嗽，很重要的预防感冒，要减少感冒的这种次数。所以说中医里面有个比较经典的一个名方，就是玉屏风。玉屏风它其实很简单，就3味药的组成。对。黄芪、白术、防风。那么黄芪它是有益气的一个作用。我们刚才说过敏性咳嗽，中医就是一个气虚的一个表现，所以用黄芪可以补气，对，白术它有健脾，也有益气的一个作用，防风它可以促进这个风邪的散发出去，所以这3味药是一个很经典的一个搭配，一个搭档，所以玉屏风颗粒针对这种过敏性咳嗽，它是可以起到一个益气止汗、一个散寒疏风的这样的一个作用的。那就是长期喝吗？一般的来说，孩子喝这类调理的药2到4周就可以了，对，也不需要过长的时间。但是如果在喝药的期间，孩子有发烧，有这种剧烈的咳嗽，也这个时候还是要把药停下来。就急性期就不要喝了。对，急性期就不太合适，它这个预防的一个手段。那除了这种药方之外，有没有一些这种理疗方法，或者是这种中医传统的一些按摩呀、推拿呀、针灸啊等等这些方法，有没有一些针对儿童的这种过敏性咳嗽而来的呢？这个跟大家也是推荐2个穴位，一般就是我们中医讲的一个神阙和太溪的一个保暖。其实，在孩子里面，我们说几个地方是要暖的。对。寒从脚下起。对。所以说孩子一定要脚暖。就这个是最常见的。那么脚上有一个穴位叫太溪穴，就是内踝那个窝窝的地方，内踝的这个骨头的窝窝的地方。所以就是一般我们穿袜子穿鞋要稍微深一点，就不要穿没有跟儿的袜子啊，或者没有这个跟儿的鞋。是现在好多妈妈就是希望自己的孩子穿的潮一点，然后就露脚踝。对，其实最好别这样。这是不对的，对。然后还有一个穴位就是我们的肚脐，神阙穴。对，我们总说小孩子肚子不能凉着，对，一定要把肚子给护好了。对，是的，所以我们给孩子穿的这种秋裤啊或者秋衣啊，都要稍微长一点。你这说白了就是在保护我们一个很重要的穴位，就是神阙穴。它是我们任脉，中医的任脉都在前面，就是它是一个至阴的一个脉象，这个时候是不能冷到它的。所以说你像孩子有咳嗽的时候，你在这个神阙除开保暖之外，还用点姜片呐，姜片把它烤温一下，可以贴在神阙穴上面，这个方法不错，对，都可以起到一些止咳的一个作用的，过敏性咳嗽的作用。这是2个穴位记好了。对，还有你像脚心的那个叫一个涌泉穴位，这个听得很多了。脚窝窝那个位置，对，前1/3后2/3的脚窝窝的那个穴位，用热水泡的时候，我们家长就用我们的手在涌泉上给孩子这种按揉一下，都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强身健体的。肾经的源头。对，是的。比方说吃什么不当啊，或者长期的某些不良的饮食习惯，跟儿童的咳嗽也有关联吗？有，这个在临床上相对情绪来讲更多，因为我们总是在喂养孩子的时候，不是说有一种饿是妈妈觉得他饿吗？对，在喂冷不丁的就给他喂多了，塞多了。那么孩子塞多之后，有的孩子是表现呕吐、腹泻、腹痛，但有一部分孩子，他就表现的是长期的一个慢性咳嗽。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只会说吃多了跟肠胃有关系啊，这跟我们的肺、跟我们的呼吸系统有什么关系呢？这与我们中医讲的5脏的相生相克，它是有关联的。对，你像我们吃，那么肯定跟脾胃相关，脾胃它是属于土的。
肺它是属金的，从相生上来讲是土生金，脾为肺之母，那么脾被你这种过度的喂养伤了之后，母病及子，它就容易引起肺的受损，那就是咳嗽了。哦，有这个关联性。是的，非常感谢今天主任来到我们现场给我们做的重要科普，谢谢主任，谢谢主持人。好的，接下来我们把时间交给胖胖，一块进入到今天的基隆鱼葵花亚麻调和油健康厨房，看看今晚有啥好吃的。大家好，欢迎来到金龙鱼葵花亚麻调和油健康厨房。我身边的呢是我们的美食达人考拉，欢迎考拉。大家好，我是考拉。考拉一来，我说了，每天都能解锁很多新鲜的食材，很多新鲜的做法。今天呢，考拉带来这食材呢，我还真认识，因为我自己比较喜欢吃。这个我知道，这个是桃胶，对不对？对。一般我们的桃胶呢，都要跟这个雪燕呐、皂角米搭配在一起。桃胶呢是桃树上分泌出来的一种树脂，同时呢也会被称为桃油、桃脂、桃花类。它这个其中含有大量的优质的蛋白质，摄入到我们人体之后呢，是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力的。所以说这三者搭配在一起呢，我们要泡上24个小时。对，第二天早上泡发了之后的状态呢，就是现在这个样子，软软的、弹弹的，然后中间是没有硬芯儿的。到底应该怎么炖呢？来跟我们讲一讲就是桃胶你在泡发到没有硬芯、软软的状态了之后，其实炖的时间不需要太久，好，30分钟就好。好，我们这边也做了一锅水，我们可不可以把它炖起来？可以。水烧开了之后，先放冰糖。哦，先放冰糖。对，先放冰糖，再放泡发好的桃胶。好嘞。之后呢，我们炖煮30分钟，桃胶就熟了。同时呢，今天我们为了给它增加一个风味儿，我们准备了有百香果，还有切好的凤梨。这个是做什么呢？待会儿放在桃胶当中。对，是的，吃起来是一个水果味道的。好，除了有桃胶以外，我们这边还有藕条。我看我们还要炸一个芝麻藕条，是吗？对。所以我们在熬桃胶的同时，这边呢我们就来炸藕条。首先呢得做上一锅油。对，是的，要先热油。好，在锅中倒入金龙鱼葵花亚麻调和油。好了。我们炸藕条还需要给一层生粉啊，或者是面粉、面包糠这样的物质吗？炸藕条因为藕里面本身含有丰富的淀粉啊，我个人的建议是，就是说你藕条切好了之后，用柠檬水把它泡一下。用柠檬水是为什么？对，防止它氧化变黑。是这个意思。一次可以多做一点，然后放入冰箱，把它冻起来。要吃的时候呢，再拿出来，无需解冻，直接进油锅炸。没错，藕呢也是生长在水里的，所以呢。它是稍微偏凉性的食物，它具有清热凉血、止咳润肺的作用。是的，谢谢，给我一张厨房纸。好，我们油炸的食物在入锅之前一定要吸除掉表面多余的水分，而且吸干了水分的藕条呢，就是把表面的水分吸干之后，它炸出来的口感也会更加的脆，表面更脆一些。油温到几成热的时候？7成热。好，7成热。同样中途不要关小火，一直保持这个温度。藕条要炸到什么样子它才是熟？炸到表面变色，然后整个的飘起来。好嘞。虽然今天给大家推荐了这个桃胶呢，但是胖胖要特别提醒大家，桃胶呢摄入过量可能会导致肚子胀、有点不舒服的这种状态，而且女性朋友在怀孕期间也最好不要食用桃胶。我就让它在锅里炸着吧。这个时候我们来看，我们的桃胶已经煮好了，怎么样了？哇！起锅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加一点凤梨丁进去，或者说是其他你喜欢的。好，给我一个装桃胶的碗。好的，现在桃胶就可以出锅啦。现在就等我们的藕条啦。好，藕条现在已经开始往上飘了。现在可以出锅了吗？可以的。
表面微微金黄就可以了。当然，如果你喜欢吃更焦一点的话，就可以多炸一下。我比较喜欢外面焦焦的，里面是嫩嫩的口感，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少炸一点，有一点金黄就可以了。现在可以装盘了。好吃的油炸食品当然离不开好的油，当然要感谢我们的金龙鱼葵花亚麻调和油，富含欧米伽3，宝妈安心选。当然也要感谢考拉带来的这样一道美食组合，无论是桃胶还是藕条，我相信您吃了一定会开开心心、健健康康。感谢收看今天的饮食养生会健康厨房，明天胖胖依然等着你，明天再见，拜拜，再见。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贴心定制宝妈优选的金龙鱼葵花亚麻调和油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早晚2包锦富康轻松治疗颈椎病的锦富康颗粒特别播出。在这里提醒大家，在收看节目同时，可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我们再次感谢主任今天坐镇饮食养生会，谢谢您带来的全文科普，谢谢。谢谢。好的，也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饮食养生会，明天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再见。拜拜。